哎，今年这几亩荒地算是开着了。哎，到时候啊，等收了麦子之后，咱们过年就有白面饺子吃了，然后麦麸子呢再喂头猪，多好啊！你说早两年能这样，你爹妈也不至于饿死啊。净说没用的，别说早两年，大连钢铁没这功夫，就是有空咱也不敢。 这人都要饿死了还不敢，你呀，就没这么想。你这傻娘们儿，啥都让我干，就不把我进监狱啊？就你，你还进监狱？我问你，那德生怎么来的？他怎么来的？我要的呀，我还出了100块钱抚养费呢。要的？别蒙我了，那德生都告诉我了。德生说了，头前他在张奶奶院里玩。 突然进来一男一女，上去就去抱他。德生呢又踹又踢的，把自己相互都弄折了。结果呢，那女的拿一个大布单子把他一抱，就把他抱走了。真的？可不。那人贩子公审大会都开过了，那人贩子咋没把德生是咋回事交代出来啊？我问过这个孩子的来路，那个人说是，他说是。 你以为都像你一样那么老实啊？有什么说什么呀？那些人贩子啊，都是罪大恶极的。他们呢，把这些孩子从哪儿弄来的，卖到哪儿去了，自己都记不清楚了，所以要把他们枪毙了。这孩子身世，我前不找人打听过，没人知道是哪儿。二芬，咱得对这个孩子好，哪怕以后你真有了。我知道，知道，知道。我觉得吧。 有孩子挺好的，那有孩子才像一个家嘛，是吧？哎呀，哎，万才，如果以后咱俩能再生几个，那不就更好了嘛，是吧？你呀，10年了，这肚子都没有动静，你也就做做春秋。吃馒头，哎，傻孩子，我儿子吃馒头啊，妈妈看着他吃，比自己吃都高兴啊！真的？那行，我就吃馒头。哎，好嘞。儿子，拿着，别烫着啊，慢慢吃啊。哎，德生，你别忙着自己的嘴啊，给妈妈，让妈妈也尝尝。妈，你吃吧。妈不吃，妈闻闻。 好香啊！我儿子吃啊，嗯，妈妈也是吧？爸爸，这是过年吗？哎，这可比过年强，过年哪吃得上这个呀？来，儿子再吃个糖心。妈妈，要不给张姐姐留一个，还有一个烤馒头和地瓜。嗯，我儿子啊，真仁义。嗯。 去买一个，看看。如果
儿子，小活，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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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儿子，妈妈想你，你也想我啊，妈妈想你，嗯。妈逗你玩呢，啊！老师，啥事儿？没事儿，给。张弟儿来了。来了，叔。哎，我走了。嗯。哎，不玩一会儿啊？不了，叔。来玩啊。好。哎呦，你们两个能快一点吗？德胜，让你干点活，你磨磨蹭蹭的干什么？你看人家的孩子，那干活那劲头劲儿，我养你有什么用啊？养你到现在，我饥荒都没断。哎，别瞎嘀咕了，该干啥干啥去。你小时候还未必如他呢。就你护犊子！哎呀，你赶紧放下，你听见没有？弟弟哭了，你赶紧看看咋样了，赶紧去。哎呀，真是急死我了。你怎么把弟弟尿布给撕下来了？哎呀，咋了咋了？你这孩子怎么回事啊？让你看看德文，你把德文也招哭了。你吃这么笨呢你？不是我，不是你，不是你是谁呀、啊？你还犟嘴？快去，把弟弟的尿布拿去洗了。妈妈，妈妈，你怎么还找不到我呀？你把我忘了吗？小同学，哎，小同学，阿姨，你叫我吗？是，你几岁了？你上几年级呀？九岁，二年级。阿姨想知道，你脚后跟是不是有个黑色的胎记呀？没有啊。真的没有吗？真的没有。
先走吧。德生，早点停。德生，你咋了？早点停，我胳膊受伤了。什么？我看看。你妈可真坏，斧子这么大，你这么小，咋能砍不着胳膊呢？疼死了是吧？停会儿啊，我给你找药去。这哪有药啊？你别管了，林子里有，就在这儿啊，别动。挺一会儿，马上回来。真好使，一下就不疼了，还冰凉。这叫老虎草，要是绿的时候就更好用了。我哪儿破了，我妈就给我上它，可神了。你感觉好点没？嗯，好多了。兴许下午胳膊就能长好呢。真的呀？嗯。解纱巾干什么？该上学了。给你包上啊，拉成这样了都。别。我知道这条纱巾你最喜欢了。好不容易你才给你买，这一上学可就洗不掉了。那怎么办呀？对了，你赔我条新的吧。啊，我可赔不起。不疼了不疼了，别包了，姐用手捂一会儿就好了。瞧把你吓的，咋就赔不起？再过俩月就可以采蘑菇了，赶明儿咱俩一起采蘑菇，再上供销社去换条新纱巾。姐，我再上河里给你多抓几条鱼，给你多换几个色的。说好了，说好了。德胜，你都九岁了，不能总在家里干活啊，跟你妈说得去上学。唉，姐，说了好多回，我妈就是不让上，说上学也不能当饭吃，净瞎耽误工。大白天的也在家抓革命促生产呢，见了就不说好。哎，我这还不是好话？什么是好话啊？真是，你老婆十年不开怀，开怀连生仨。马晨啊，你还整啥瘾了？德胜和尚认德胜，没子儿没子儿假正经。去，这帮捣蛋孩子。万才，二分牛奶没有啊？这几个孩子跟他可够紧的了，可不能再生了啊！万才，狗子妈说的是真事儿，对孩子可不好。这俩老娘们嫉妒咋的？啊，说咱俩卷了。万才呀，孩子刚满月吧？我还给二分啊留了20个鸡蛋呢，晚上给你拿过去啊。中，待会儿过去吧。万才，这孩子满月，你还办不办了？我肚子里的油水还没你老婆肚子里的孩子多呢，全靠你了。谁都强，就没你的份儿。干活。妈，今年的土豆怎么这么少啊？我们来晚了呗。
那回家妈骂咱，你怎么办呢？听着呗。妈，我回来了。你看看都啥时候了啊？这地里还能有土豆吗？刚放学嘛，不是还有领地和代地帮着你吗？现在知道没有我不行了。来晚了还嘴硬。你念什么书？你念书啊？来晚了还嘴硬，你看。哎呀呀呀！你还真把自个当小子你啊？哎，你这么不懂事儿你啊？家里这么困难，你不帮忙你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别管你别管。行行行，哎呀，你明天别给我念书了，给我下地干活。你行了行了，行了，你个老娘们懂个啥？比划两下就得了，女娃念书也不是啥坏事啊。气死人都。爸，女娃上学都不是啥坏事，为啥不让我去呀？我都快十岁了，我也想上学呀。过两年吧，过两年就上。咱家不是家庭负担重吗？你妈这又给你添了个妹妹，咱爷俩得干活，你上学谁帮爸呀？爸，我早起干活，放学回家就干活，不会耽误的。你跟妈说说，让我去吧。连招娣她妈都说，小子得上学。你别听她瞎咧咧，她懂个啥？这事儿别提了，让你妈知道啊，小心剥你的皮。爸，可我真想上学呀。别说了，干活。上学有啥好？花钱，干活还能挣。怎么这么早？要期末考试了。咦，你怎么知道？我不仅知道要考试了，还知道后天上午考语文，下午是算术，大后天是农业，再大后天是图画。你也太神了。说话呀。姐，我这辈子八成是上不了学了，我爸妈铁了心不让我上学。不过，我想了一个主意。陈玲儿回来了，怎么才回来呀？开会，天天开会。今天正式宣布工宣队进驻。饿了吧？这饭啊都热了好几遍了，看，那个馒头是刚热的。哎，好。
给我一个。不过对咱们家来说，倒有个好消息，我有咱们家小虎的消息了。真的？啊。他在哪儿啊？哎，你别着急。你快说嘛，怎么这么磨蹭啊？哎，我们工宣队啊有一个人，他呢，他说他乡下有个亲戚63年买过一个孩子，听他的描述很像咱们家小虎。他说星期天带咱们去看看那孩子。哎呀，干嘛等到星期天呢？现在就去嘛！哎呀，你看大晚上的了，明天早晨一大早，咱们就去好吗？孙玲，如果明天看的这个孩子再不是小虎，你可不行回来，一回到家里就哭好几天的啊！不哭不哭。陈玲，如果这个孩子不是小虎，咱们……别说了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小虎是咱们的儿子，在没有找到他下落之前，别跟我说要抱养其他的孩子，行不行啊？你上学去啊？啊，看我给你编的，真好看。谢谢。我在说花环啊。我也是替花环说的。作业做好了吗？做好了。这一阵子我家活太多了，根本就没空做作业。唉，我妈她就是不想让我念了，没空做作业，好让老师把我撵回家。但是她怎么也没想到，作业得生全包了。这几天我家活也多，有好多节课没听全就得走，就怕是做错了。怎么会？咱俩的作业是我们班最好的。老师还总表扬呢，就是老师说我写字太奇怪，字体总变不说，还时好时坏的。多少？你真行，偷着站在教室外听几堂课就把书念得这么好，我都气死了。谁说的？刮风下雪打雷下雨的听课你也能行的。对了，德胜，念书啥用？你那么用心念好了书，羊一个就能变仨。姐，念好了书，羊能一个变一群。真的？真的。怎么变？长大了就知道了，傻丫头。切，我会比你先长大的。那就奖励你个傻丫头两个鸡蛋吧。哪儿来的？你也有零食啦？这是我去年孵的小鸡下的蛋。拿好，是生的。我也有东西送给你。那这里有双鞋垫，是我学做的第一个，不太好看，不过应该还是很管用的，照你脚做的，垫上吧。这还有一个护土豆，趁热吃了吧，我给你留的，天狼早上总没东西吃要得病的。吃的留下，鞋垫你自己留着用吧。我早就知道你前面露蒜瓣后面露鸭蛋了，还是个洗不净的鸭蛋。不许看。不看人家也知道嘛。垫上吧，垫上脚就不凉了，等我学会了做鞋再给你做双鞋，就没人再知道你那洗不净的秘密了。我得走了，晚上还在这儿等我啊，今天发卷子。招娣姐，二分妈要是能像你一点点就好了。我妈妈还能想起我吗？她要是把我忘了该怎么办呢？
生啊，你一大早上你爷哪儿去了你啊？哎呀，你难也不挤，早上弟弟妹妹起来饿得跟什么似的，我看你是拿给你爸惯的呀啊！我看你三天不打上房揭瓦呀啊！我打死你！我看你再跑，我看你往哪儿跑啊！你再跑，跑，打死你！打死！哎哎，你干啥？打死！你这一大早就鸡飞狗跳的，干啥玩意儿？我天没亮就去扒地，你们在家就不能消停一会儿，给我弄口热乎饭吃？吃吃吃吃吃，你就知道吃，吃死你啊！刘咋地了？咋的了？问你宝贝儿子德生去呀？我跟你说啊，这孩子你明天找个地儿赶紧给弄其他地儿待着去，我可管不了他了。哎呀，真是！德生，出啥事了？爸，我是主阳楠。你还站那干嘛呀？还不把妹妹的尿布拿出去洗了？到。哟，德胜，挖这么多马莲了，晚上给大叔送一把，留着以后包粽子。行，大叔。来接着。谢谢大叔。多好的孩子。这个白面饼子，一半留给赵地铁，一半我吃两口，剩下的留给弟弟妹妹吧。每人吃两小口，一会儿妈就回来了。不行，不行，我要多吃一口。你时不时吃完，小就要少吃一口。你要不让我多吃一口，我就告诉妈去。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别吵了，我们每人吃三口，妈要知道了，我们就说是哥吃的。好，大哥，大哥。
德胜，你干嘛呢？行了，二芬，让孩子进来吧。你敢？我告诉你啊，他这么点小就知道偷嘴，那哪成啊？行了。回来，金万才，你给我滚进来！别这样，我让德生跟你认个错，行不？德生，跟妈认个错吧。我去看看。嗯，把衣服穿上。好。德生，德生，德生。德生，德生。二芬，二芬，二芬，咋了？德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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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休了你！不，这怎么能怨我呢？他从小不学好，偷吃东西，我教育教育他，咋就成了我的不是了呢？你扯什么犊子？烧水，冲满鸡蛋红糖水去。哎，咱家哪有红糖啊？你傻呀？你坐月子时找爹妈给他全吃了。哦。你麻溜点！德生，来了来了，红糖水来了来了来了！德生，德生，你千万别下马啊！你快，你吃一口，喝一口，喝一口。小胡，乖，妈妈喂你喝。他还要睡多久啊？你看家里还有那么多活，羊也没人放，我一个人忙不过来呀。你都让他站了一天一宿了，就让他多睡会儿吧。不是，哎，万才，那你不吃了？吃啥？回来再吃吧。哎，那
德胜这孩子自打偷吃了猪油之后吧，是越来越不像话了。晚上不好好睡觉啊，早上起来还无精打采的。你说让他烧个火，拿个风匣子吧，他自个儿能把头磕在锅台上。咱俩出去干活吧，他也不早点回来照顾弟弟妹妹。哎呀，这日子真是没法过了。季万才，你倒是给老娘吱一声啊！你都说了，我还说啥呀？小老鼠上锅台，偷油吃下树来，吱吱哇哇叫奶奶。德胜，德胜，你脚咋的了？一瘸一瘸的，脚崴了。哎呀，你说你这孩子，你说你咋把脚也给崴了？走路也不看着点你。哎，你说家里这么多的活，你咋还把脚也给拧了呢？哎哎，万才，你赶紧给他抱回去看看。哦哦，看看他脚咋的了？干啥呀？来，赶紧洗洗吧。德胜，我给你揉揉吧。爸，不用了。歇一晚，明天就好了。郭台科的。嗯。德胜，把你妈给你弄点吃的吧，一会儿再睡。二芬。哎，爸，我想喝羊奶。嘿，还天才了呢。孩子，这不受伤了吗？主去。猪都是你惯的，喝吧喝吧，一分钱都别要，捞的少的多死。哎，儿子，咱们家呀有羊了，这是咱们家的羊。妈妈，以后有羊奶喝了是吗？妈妈。对呀，以后有羊奶喝了。妈妈，羊奶是香的。羊奶是香的，小伙儿。